连手套也都有戴，就对了。对，这样不会很闷吗？有啊，很热啊。国外返台自主做全配备隔离，搭长途飞机危险性高。最新确诊夫妻档案341、案342就是境外移入，一家4口2月11号前往西非塞内加尔工作，4月26号开始全身倦怠不舒服，月底转机返台，主动告知有症状，机场直接拦截采检阳性。虽然人没进入社区，但传出上机前身体已经明显不适。咳嗽、喉咙痛，塞几颗喉糖，想缓解症状。现在传出有机组员透露，当时同航班商务舱乘客都把自己包紧紧，其中1人狂吃喉糖抑制咳嗽，另外1人则是看起来虚弱，发早餐也不想吃。亲密接触的2个小孩是阴性，但机上乘客加机组员共11人要被匡列隔离。登机的时候是否有症状？这个我并不是太清楚了。不过他们都有勾说他们过去几天都有症状，那所以都有主动在机场接受采检了哈。班机的部分，我想因为都只是个案的部分，我们就没有宣布了啊。11名匡列接触者已经请航空公司寄简讯通知追踪。目前搭飞机乘客会戴口罩做保护，机组员4月1号开始也规定航程期间穿防护配备，能降低感染风险。只是一次再到2名确诊患者，长时间待在同一个密闭空间，压力还是很大。3立新闻李文胜、曾嘉轩特别报道。